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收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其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肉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拿摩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南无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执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南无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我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鸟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执念一遍神通大，执念2遍得超生，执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10叩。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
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肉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意现，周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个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红华显神通。择吉照吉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来近身。执念一遍神通大，执念2遍得超生。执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宝山胜。肉在中原三星地，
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奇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烟花老母垂义县，周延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红华显神通。择其照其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驻青诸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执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孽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李姓氏，请各报自己的名字。弟子沈龙舟，姓氏林离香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张五龙前贤，回向于张五龙前贤，祈请弥勒祖佛，祈请弥勒古佛，南海古佛，
南海古佛，地藏古佛，地藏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慈悲做主，了解病患者以他所有有情众生，了解病患者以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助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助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身心健康，不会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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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各位捐贤莲师，今天导读后学导读到此，感谢各位捐贤的参与，拜拜。好，各位莲师。谢谢领任慈悲，感恩领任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好，晚安，拜拜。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局长，各位团聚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好，莲师，各位捐贤晚安，拜拜。领任晚安，晚安。晚安啊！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有一点点功德回向给弟弟赵天顺，弟弟赵天顺。愿将道亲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一点点功德回向弟弟赵天顺，祈求仙佛慈悲帮助弟弟往生弥勒净土，外愿感恩上天慈悲